细树毛读书，似甲墙外种番薯。手指爱有十扎，爱唔爱加甘醋。先生教爱来读书，爱到先生打山猪，唔是事有好难度，上一度迄事落苦。家钱一在乎，心亏对父母，毛公左右爱懒饮酒，每日都打边炉，家钱就切路，出入去当铺，勤工作赚的事唔是，后悔我唔读书，天无千人之路。